大家好，今天是 A 大调这个单元的第三节课，我们先来看一下卡尔卡西 A 大调的终止法练习，一共有五个和弦，它们听起来感觉分别是这样子的。好，我们把镜头拉到左手，观察一下这个和弦是怎么转换的。还有一个新学的按法叫做折指。好，终止法的第一个和弦转换到第二个和弦的时候，一指可以保留在原地不动，转过来，第二个和弦，然后第三个和弦这边我们要学习一个新的按法，我们可以看到谱上三弦的拉跟四弦的咪都是用一指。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把食指、一指的小关节稍微倒折一下，中指按在二弦的升哆，然后食指用折指的方式去按住，同时按住四弦跟三弦第二品的音。好，所以听起来是这种感觉。好，第四个和弦，升嗦、瑞、咪。然后回到第五个和弦的时候，一指可以从升嗦作为导引指移下来。好，我们完整的过一遍：第一个和弦，第二个和弦，第三个和弦折指，第四个和弦，第五个和弦。好，我们再来看 A 大调的前奏练习。右手的指法有两种，一种是 P I M I M I，一种是 P I M I A I。好，该怎么去分配右手的指法呢？首先，我们右手 I M A 三个手指是分布在三弦、二弦、一弦上。每一个手指负责一根弦，好，所以我们的 I M A 不会离开这三根高音弦，好，所以怎么去分配右手指法？你根据谱上的分解和弦要拨哪一根弦，你就知道该怎么去分配右手了。好，我现在完整的示范一遍，然后我们再把镜头拉近到左手来看左手该怎么转换和弦。好，我们在练习前奏的和弦转换时候，注意三个东西：一个是保留指，第二个是引导指，第三个是今天教过的折指的按法。好，我们从第一个和弦开始，拉用二指，升哆用三指。然后二指保留在琴弦上。后，接下来这个小节，二指跟三指都可以保留在弦上。好，然后第二行，好，接下来一个和弦，我们的一指可以做导引指，从升嗦移动到拉。再来，一指保留不动，转换和弦。好，下面这个和弦要全部放开，然后我们可以依次的，好，当然你在练和弦转换时候，
可以按照我们之前教过的原则，先用齐奏的方式去练习它的指法，熟悉它的指法。比如从这个和弦转换过来，好，然后在实际演奏当中，可以根据右手拨弦的顺序，依次的去把琴弦按住，好，不用强求一定要一次性的同步按弦。好，下面这个和弦，二指做引导指下来，然后一指折指，然后结束，一指下来。好，最后一个和弦还有另外一种按法，我们可以用一指按在二弦的升哆，四指按在一弦的拉，我们可以选择在三弦上去按这个升哆，也就是第三弦的第六品，好，音高是一样的。好，这两种指法你都可以选择使用，尤其是我们后面介绍这个指法，在今天的练习曲当中它会用到。今天给大家布置的练习曲，在技术上各位要接受一个新的挑战。这首练习曲叫做流行歌，英文叫 Pop Song Baby。 我们先来看第一行谱例，有一个很少见的记号，一个花形记号。这个记号什么意思呢？就表示第一小节第三拍的空弦拉到了第二小节第一拍就要把它消掉，不能让它残留。那么怎么做呢？有两种方法，一种是用左手，比如第一小节，当你弹到第二小节的时候，你腾出一个手指来，把这个空弦的拉消掉。好，各位听听看。所以你的手变得要各司其职，一指往上走，然后三指轻轻的碰一下第五弦，把它制音。那另外一种方式就是用右手，那这样右手的消音会稍微滞后一点，等于要先拨完第三弦的升嗦之后，然后再把第五弦空弦消掉。我把琴抬高一点。到了吗？我拨完伸缩之后，然后马上把拇指放回去，但同时不能影响到前面 IM 两个手拨分解和弦。那虽然动作上在时间点上会滞后一点，但是只要你做得够精确，区别不会太大，等于说残留的时间只会延长一点点而已。听觉上差别不是太大。好，那为什么要去这样子消音呢？我想举在民谣吉他中的一个例子。我相信有些同学是学过民谣吉他再来学这个课程的。民谣吉他里面有一个和弦叫 F 和弦，我们看一下这个和弦图表，它是竖起来这样看的，它需要食指将一到六弦全部盖住，然后这样子按一个和弦。好，很多民谣的初学者因为这个和弦按不好，然后学没多久就放弃了。有一个段子是这么说的，如果这个世界上没有 F 和弦的话，那我们这个世界还会多出一亿个民谣歌手来。好，那我们再看 F 和弦还有一种简化的方式是这样子按，它的图表上呢，五弦跟六弦分别标了一个圈跟叉，圈表示五弦这个空弦可以拨，但是第六根弦这个空弦不能拨，它会破坏整个和弦的和谐感。
好，我们听听看，如果我只拨到第五弦，好，我现在拨到第六弦，是不是有一种怪怪的感觉？这说明什么呢？说明有一些音，它会破坏这个和弦的和谐程度。那如果在和弦转换当中，有些音残留到后面，它会对后面的和弦产生不好的影响，我们就要把它消掉。那这些消音，它不一定会用休止符的方式写出来，很多时候都要靠我们的耳朵去判断。所以今天这首流行歌就是做这样子的一个消音练习。好，我们接下来往下讲。好，我们看一下整个完整的谱例。我用红色的框跟绿色的框把这些消音记号区别一下。红色的框，这些消音你可以选择用左手或者用右手的坯子去进行消音，有两种选择。但是绿色的框只能用右手的坯子，怎么说呢？绿色的框是这样子的，当我们拨六弦然后再拨第五弦的时候，我们需要用大拇指的外侧把这个六弦消掉，那同时指尖已经抵到第五弦了，然后我们可以拨第五弦，所以在手指尖放在第五弦的同时，已经用拇指的外侧把第六弦消掉了。我们在之前的课程当中教过这样的技术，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当做复习。好，我顺着走一遍。好，第一小节，这边腾一个手指出来，盖掉第五弦。第二行一个反复记号，我们再反复一次，从头。这一次我选择用右手消音。好，第三行第五小节，一个手指出来，消。好，腾一个手指出来，消。好，到第九小节这个指法，刚才在做前奏练习的时候，有建议过大家，升哆在三弦的六品，这时候在第五把位上了。接下去这个消音是绿框的部分，我们用坯子放在第五弦上，然后同时用坯子外侧把第六弦消掉。好，然后放在第四弦上把第五弦消掉。消第六弦，消第五弦。三小节回第一把位，好，这时候用左手盖掉第五弦。最后一行十五小节，在第一弦的升哆，高音升哆结束。好，请看完整的示范。Thank you.
在入门课程的第一节课前言当中，我曾经介绍过，在国内使用的卡尔卡西教本，可能最多的就是人民音乐出版社的由沟渊浩五郎先生修订的卡尔卡西教本。因为引进的比较早，所以使用的人也比较多。但是我发现有一个问题，很多人在拿到这个教本以后，只是急于的想要把上面的乐曲弹下来，而很少人会仔细的阅读在书中为数不多的文字。这些文字大部分是沟渊浩五郎先生写的，其中有一段很重要的文字就在 C 大调的前一页，标题是吉他演奏上的重要事项。其中他提到了钢琴的踏板奏法。他用钢琴上的踏板奏法来比喻我们在演奏当中要注意和弦进行时有些残留的不必要的音，会妨碍到后面的旋律或和弦，就要把它消掉。那对于不太会影响曲调或和声的一些余韵、一些残留音，不必神经质的一一去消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建议。那他也提供了一些具体的练习方式，所以我建议大家有空仔细阅读一下。那至于什么样的残留音会破坏音响的和谐，这需要一定的乐理知识、一双敏锐的耳朵，还有经验的积累。那关于乐理知识，我们会一点一点的跟大家介绍。好，那沟渊浩五郎先生除了在教学上颇有建树，他也进行过创作，所以今天的彩蛋就请大家欣赏一首由沟渊浩五郎先生创作的泛音练习曲，叫做《枯林》。